8000块钱买回来的情怀森林人，梦想都是这样。结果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内衬破破烂烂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一块都掉了。然后轮胎老化龟裂，而且还是08年的。我们再看一下后面的轮圈，已经处于一个战损的状态，看到没有？磕磕碰碰。这台森林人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已经把大灯翻新完了，然后呢换了一个 SPI 的中网 ，SPI 的前杠，还有这个 SPI 的前唇，相当于是 SPI 207的引擎，而且还有铁喷系统，然后放了一个加大的一个水箱，保证它冷却更好。内饰的话呢，MOMO 方向盘 A 仪表，还有个 STI 的仪表，看到没有？并且这个是带 DCCD 的动力分配系统，看到没有？主副的 Recaro 座椅。好，我们把它开起来试一下。像这个车我们开起来，它1.2零207的是配了6速的密齿波箱。平时的话，我们代步的话就是2000来转，低油就非常足。时速60的时候呢，1800转就可以用到6档了。试一下2档，4000转，8000转，太爽了！这个车扭力非常的足。像这个 DCCD 的使用，正常的话我们要么就切了离合来切换，切记不能在高负荷的时候来切换这个 DCCD， 否则中差也是很容易损坏。现在准备开启板车去交车了。像这么一台老车，你们会这样准备吗？历经了几个月，然后呢，最难的其实就当时整备这个线束的时候，把它全部拆空了。然后呢，发动机、波箱、底盘、外观、内饰全部整完。最后你们猜需要多少钱呢？板车已经到了，我们现在把它专车发回成都，感谢这位兄弟的支持。